好，那么今天呢啊，跟大家呢啊，这个讲就讲到这里啊。哎，可怜呐，所以啊，真的，大家记住啊，你看看现在在西澳啊，发现了 POS 的游泳场关闭了，因为发现食脑细菌啊，这个细菌到了你脑子里，把你脑吃空啊。所以公共场合啊，像这种游泳池啊，少去啊，明白了吗？你看看看啊，一个妻子闯灯啊，横穿马路被撞，十分钟之后，丈夫跟她在同一个地点也是横穿马路被撞死。你们想想看，这个就是这个老婆走了。他也要拖住你走啊，所以恶缘善缘都不能过头啊，过头了就会伤害你呀。